我的天哪，这就是个大空壳子呀！来了，兄弟们有没有想我呀？我回来了。那接下来呢就开始更新了。在去年教这个极地的时候，我承诺给大家介绍深宫版本的蓝猫龙骑团的玩具。那经过不懈的努力，最终通过一个朋友花了200元买到了这个丝雷。虽然是好的价格，但是依然感觉很贵。朋友们可以长按点赞，帮我回血吗？那本期视频就通过这个玩具来看一下这个系列有什么玩点。开装式的包装，背面这里有他们在剧中的形象，玩法演示，本系列的其他4款玩具。最上面有当时的价格170元，在当年也是不便宜啊。取出来，纸的内盒，这个包装一点仪式感都没有。外观造型，朋友们感觉怎么样？整体的造型呢，也是还原了剧中的形象，但是相比于剧中的那种3D 的效果啊，这个肯定是差了很多。材质方面感觉并不是很好，大家听一下这个声音，又脆又薄，整体呢就是一个大空壳子。那尖锐的部分用了软胶材质，眼睛为了透光的玩法用了透明件。品控呢也是很拉垮，腹部长达1厘米的水口就很离谱，还有随意的涂装，简陋的喇叭口，感觉也就比地摊玩具稍微好那么一点。但是呢个头挺大的，长度在37厘米。看细节，头部的造型虽然说都有还原，但是你看这眼睛感觉憨憨的。背部的凸字上有浮雕，有能力的朋友可以手涂一下，效果会更好。尾尖上大大的尾锤呢是它的攻击武器，可动性，头部是个球冠，嘴巴张开，大腿根部转动，脚掌微弱的可动都无法配合它的身体摆出什么动作。尾巴上的可动真的是老太太进被窝给爷整笑了，你看这松的，连个齿轮关节都没有。再来看一下深宫玩法，透过背部这个小孔可以看到里面的纽扣电池。但是怎么不行呢？难道是没电了吗？打开看一下但是找了半天也没有找到电池仓。最后我发现需要把身体1周的螺丝全部都取下来，然后用力给它分开。天哪，这满满的廉价感扑面而来，还真的就是大空壳子呀。电池仓呢就在这个位置，换个电池啊要这么费劲，设计的时候都没有想过换电池吗？难道你的电池能用一辈子吗？这是召唤的音效，还有吼叫声。这个和刚刚那个有什么区别呀？这是水雷种音效吗？这个是绝招金刚诀。伴随着音效，眼睛会发光。这就是这个玩具的全部玩法。我感觉同系列的几个单体的玩法应该都差不多吧。兄弟们感觉性价比高吗？我感觉200块钱性价比挺低的。所以本期视频的点赞量如果能过万，我去把那个价格超500块钱的哮天给买回来。过不了的话呢，这个系列就算了吧。我感觉有这个时间还不如去看看别的系列的玩具。因为这个系列呢造型还原度一般，品控呢不怎么样，最主要的就是不能还原剧中的变形，实在是太可惜了。谢谢大家收看本期视频，我是质检员大鹏老师，好朋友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